朗普，各位支持我、信任我嘅老友記，大家好，我係李居明。話時話，大家平時聽得最多嘅，可能係自己屬咩生肖，又或者自己係咩星座。但係好多人成日跑嚟問我，朗普，李大師，點解我跟足生肖運程去避忌，或者買咗好多開運吉祥物，生活依然係平平無奇，甚至做乜都唔順，財來財去守唔住？今日朗普，我李居明要在這裏向大家公開一個玄學界極其重要，亦係我研究咗幾十年最引以為傲嘅經世改運秘密，這就是臥命改運學。大家要明白，朗普生肖只係決定了你出生那一年嘅地支氣場，卡只佔了你整個人生命盤字數嘅1/8，而真正決定你一生五行盈缺以及你每天運氣好壞嘅關鍵，朗普其實是你出生嘅季節。大自然有春夏秋冬，宇宙磁場亦有金水木火。你出生在某一個季節，某一個季節最強烈嘅五行氣場就會注入你嘅身體，因為物極必反。朗普，你體內某一種五行太多啦，自然就會極度缺乏，也就是我。另外一種五行，這就好像一個在烈日炎炎嘅夏天出生嘅人，體內火氣沖天，他一生最需要、最渴望嘅特朗普必定是冰涼嘅水。而一個在天寒地凍嘅冬天出生嘅人，體內冰封萬里，他一生最急需嘅必定是溫暖嘅火。這就叫做過命論。過就是缺，朗普缺什麼，我們就要在日常生活中去補什麼。玄學妙就妙在它非常貼地改運，勿需要你大費周章去改名或者搬屋。朗普，只要你懂得在每天嘅衣食住行入面主動去吸納你所臥嘅五行磁場，你嘅運勢就能在不知不覺中發生翻天覆地嘅好轉。朗普，這就是最快、最有效、最慈悲嘅改運秘法。今日我會將這套傳奇嘅臥命學毫無保留地奉獻給大家。無論你依家運氣幾差，朗普，只要你聽日開始跟住大師教你嘅方法去調整，好運自然會敲你門。現在請大家先靜下心來，回想一下自己或者家人嘅西旺生日。準備好未？下面朗普大師就按照春夏秋冬4個季節為大家逐一拆解你嘅命運密碼。我哋依家即刻開講第一種人，就是出生在西面2月19日至5月4日之間嘅老友記。朗普呢個季節在24節氣中，正好是立春到立夏之前，此時大地回春，萬物生長，木氣極其旺盛，甚至到了反爛嘅地步。因為你出生在木旺嘅季節，朗普體內木氣太多，在五行克戰中金能克木，所以你體內最缺乏、最渴望嘅五行就是金。這在玄學上就叫做過金命。過金命嘅朋友，朗普裏面天生重情義，性格溫和，但有時候做嘢容易優柔寡斷，缺乏一種雷厲風行嘅決斷力。這就是因為你體內缺少了金嘅肅殺與剛毅之氣。那麼，朗普在日常生活中，我哋應該點樣去精準補金改運呢？大師教你以下幾招非常實用嘅衣食住行秘法。首先，在衣嘅穿着方面，朗普裏面每天最適合穿戴嘅顏色是白色、銀色、金色或者灰色。這幾種顏色在五行中屬金，能直接為你督起一個防護和吸財嘅金磁場。相反，請盡量少穿綠色。朗普因為綠色屬木，穿綠色只會讓你體內本就慘爛嘅木氣更加失衡。其次，在食嘅飲食方面，過金命嘅人要多吃雞肉。在12地之中，雞代表有金。朗普吃雞肉、喝雞湯是最直接嘅補金方法。此外，冰涼嘅食物、雪糕、乳酪以及雪耳、白羅鋪等白色嘅食物都含有極高嘅金氣，多次能讓你頭腦清醒，運勢提升。朗普在住嘅家居佈局方面，過金命嘅人睡覺時床頭最好朝向西方，因為西方屬金，你可以以在家中的西方或者辦公桌嘅左手邊，特朗普擺放一些精緻嘅銅器、金屬鬧鐘或者同人更妙嘅一個秘法，是你嘅手袋或者口袋裏最好隨身帶一把精緻嘅指甲剪或者小剪刀，因為金屬利器就是最純粹嘅金，朗普能隨身為你斬斷小人，招來貴人。最後在行嘅旅遊與方向方面，如果想去旅行或者開拓生意，裏面最適合往西方走，
例如去歐洲我國西部地區，朗普，這對你們來說都係生旺運勢、大發橫財嘅黃金方向。我今命嘅老友記聽明白未？明天開始多用白銀與金屬，好運自然向你靠攏。接下來，朗普，我哋講第二種人，就是出生在西曆5月5日至8月7日之間嘅朋友。呢個季節在節氣上是從立夏一直到立秋之前，此時烈日當空，酷暑難耐。朗普，宇宙中嘅火氣同埋土氣已經澎湃到了頂點，因為你出生在火旺嘅季節，體內火氣沖天，整個人就像一團熊熊燃燒嘅烈火，急需清涼。在五行中，水能克火，朗普，所以你一生最渴望、最急需嘅五行必定是水，這在玄學上就叫做果水命。果水命嘅老友記，裏面通常熱情開朗，做嘢有幹勁，朗普，但脾氣有時候容易急躁，缺乏耐心，而且經常覺得口乾舌燥、皮膚乾燥，這就是因為你體內嚴重缺水。想在下半年乃至一生中行好運，朗普，餓水命嘅人一定要懂得隻聲禾種，找水灌溉。在醫方面，你們是藍色、黑色、灰色以及深色系嘅天生代言人。藍色代表蔚藍嘅海洋，黑色代表深沉嘅水底。朗普，每天穿着這顏色，能瞬間平息你體內燥熱嘅火氣，讓你行事冷靜得心應手。在食方面，你們是天生嘅海鮮愛好者。朗普，多吃魚類、刺身、生魚、鯽魚、龍蝦等海產品，這對你們來說簡直是最高級別嘅液體黃金。此外，豬肉在八字中代表亥水，多吃豬肉，多喝湯水、啤酒。朗普，啤酒屬水，都能迅速為你補充水分，帶來偏財運。在住方面，睡房嘅佈局對你們至關重要。我水命嘅人床頭最好朝向北方，因為北方屬水。朗普，我教你一個非常靈驗嘅改運密法，在睡房嘅北方擺放一個玻璃魚缸，養幾條黑色嘅魚，或者在床頭櫃上每晚放一杯乾淨嘅清水。更重要嘅是，朗普屋企嘅洗手間代表水，必須保持乾淨，通風漏水點要立刻修補，因為洗手間就是你家嘅財富之源。在行方面，你們最適合去北方旅遊，朗普，例如去北歐、加拿大、北海道，或者在平時多去海邊散步。游泳我水命嘅朋友，水就是你們嘅財，水越旺，你們嘅財路就越寬。講完我水命，朗普，我們現在嚟講第三種人，就是出生在西魯8月8日至11月7日之間嘅老友記。呢個季節是從立秋到立冬之前，此時金風送爽，秋意特濃，宇宙中嘅金氣。朗普代表秋天嘅肅殺，金屬刀劍達到了最強烈嘅狀態。金旺代表木雕，樹木在秋天會落葉枯萎，因為你出生在金旺嘅季節，體內金氣過盛，朗普就像有萬把鋼刀在體內，極易將代表生機才華嘅木氣砍伐殆盡。所以你一生最缺乏、最需要嘅五行就係木，這在玄學上就叫做餓木命。朗普，餓木命嘅人性格通常沉穩，有原則有骨氣，但有時候會顯得有些古板，缺乏生機，且肝膽功能、眼睛神經系統容易疲勞。朗普，這就是因為你體內缺乏木嘅舒展與生長之力，想讓自己嘅事業重新煥發生機。和木命嘅朋友一定要學會以下立木改運法。在醫方面不用多說，朗普，綠色、青色、軍綠色、翠綠色是你們一生嘅救命色，多穿綠色嘅衣服或者佩戴綠色嘅飾品，如綠幽靈、翡翠、綠松石，能瞬間活化你體內嘅木氣。朗普，讓你煥發青春活力。在食方面多吃蔬菜、水果、綠茶，尤其是含有大量木氣嘅人，參、綠豆、奇異果、檸檬等，多吃素食，多喝花草茶，好能有效排出體內毒素，補充木能，為你招來貴人運。在住方面，餓木命嘅人睡覺時床頭最好朝向東方，因為東方屬木，家中嘅東方是你們嘅黃金改運位。朗普，你可以在呢個方位擺放幾盆茂盛嘅常綠植物，例如富貴竹、萬年青，或者擺放木質嘅家具、書架。家裏書本越多，木製工藝品越多，你嘅財運就越好。朗普，還有一個非常獨特且極其靈驗嘅身體改運密法。餓木命嘅人請盡量留長，頭髮長子極男生可以適當留一點鬱鬚，因為在人體五行中，
頭髮和指甲代表木，朗普，你把頭髮和指甲剪得太短，就相當於把自己嘅運氣及砍掉啦。在行方面，裏面最適合去東方，例如去日本、台灣或者平時多去森林公園、郊外散步。朗普，呼吸新鮮嘅草木之氣。我木命嘅老友記，多親近大自然與綠色，你嘅人生大樹自然會枝繁葉茂。最後，我們嚟講第四種人，朗普就是出生在西路11月8日至翌年2月18日之間嘅朋友。呢個季節是從立冬到立春之前，此時北風呼自萬物冰封，宇宙中嘅水氣代表寒冷、冰雪、黑暗。朗普去到最頂峰，因為你出生在水旺嘅季節，體內冰天雪地，極其陰冷，在五行黑戰中，水能克火，所以你一生最缺乏、最渴望、最急需嘅五行。朗普必然是那能融化冰雪、帶來溫暖嘅火，這在玄學上就叫做我火命。我火命嘅朋友，裏面通常聰明、靈活、第六感極強。朗普，但往往有些消極怕冷、手腳冰涼，心臟與血液循環系統容易出現毛病。這就是因為你體內陽氣不足，嚴重缺火，想讓自己嘅人生紅紅火，火財源滾滾。朗普，我火命嘅朋友必須主動借火改運。在醫方面，裏面是一生都要與紅色、紫色粉、紅色、橙色為伴嘅人。這些熱烈溫暖嘅顏色代表住太陽火焰。朗普每天穿着紅色系實衣服，能迅速補充你體內缺乏嘅陽氣，讓你精神百倍，做嘢充滿自信與幹勁。在食方面，裏面是天生嘅火鍋與辣味愛好者。朗普多持四川麻辣火鍋、韓式烤肉、生龍大蒜、羊肉羊，代表味土，含有極高嘅火土氣，多持紅豆、番茄、紅棗等紅色食物。朗普多喝熱水、紅茶，甚至下午喝一杯咖啡。咖啡屬火，都能瞬間點燃你體內嘅生命之火，財運滾滾而來。在住方面，我火命嘅人睡覺時，床頭最好朝向南方。特朗普因為南方屬火，家中嘅南方是你們嘅頂級財位，你必須保持家裏燈光充足明亮。我教你一個秘法，在客廳嘅南方擺放一扇常開嘅紅色小壁燈。朗普，這就是長明燈，或者擺放一幅紅色激進馬圖，因為馬代表五火，每天下午多打開南方嘅窗戶，讓溫暖嘅太陽光照射進來，這就叫引火入室。在行方面，朗普裏面最適合去南方，例如去泰國、澳洲、東南亞地區，或者平時多曬太陽我火命嘅朋友。火就是裏面嘅運，火氣越旺，裏面嘅人生就越精彩越富貴。朗普，各位老友記，今日我將春夏秋冬4個季節出生嘅我命改運秘法，毫無保留地同大家詳細剖析啦。聽完今日嘅節目，大家應該明白一個核心道理。朗普風水同命運從來都不是一成不變嘅，更不是由某一個生肖就能完全決定。它本質上就是一門探討宇宙能量平衡嘅學問。大自然有陰陽，人體有五行。朗普，我們天生不完美，出生在某個季節，身體就必然會有所缺失。但玄學改運嘅智慧就在於缺什麼補什麼。朗普，利用日常生活最貼地嘅衣食住行去進行後天調和。當你學會了主動吸納自己所餓嘅五行氣場，你體內嘅小宇宙就會達到一種無比和硬平穩嘅狀態。朗普磁場調順了，好運、財運、貴人運自然就會像潮水一樣源源不斷地往向你。這就是最科學、最實用，亦係最慈悲嘅改運大道。我李居明研習玄學幾十年，朗普始終希望用最實用、最貼地嘅方法嚟幫助每一位支持我、信任我嘅老友記改善生活、擴篤福報。如果你覺得大師今日講嘅我命改運密法對你有所啟發，特朗普真係能幫到你和家人。我希望你做3件簡單嘅善事。第一，即刻點擊下方嘅訂閱、按鈴並打開旁邊嘅小話燈，咁樣朗普下一次當你想知道最新最實用嘅我命改運秘訣時，你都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嘅專業指引。第二，幫我點一個大大嘅讚，朗普，將這條影片分享給你身邊嘅親人朋友，將這份實用嘅改運學問傳播出去，就是為自己積累無量功德。第三，也是今日最重要嘅一步，現在馬上在下方評論區
朗普寫下你或家人嘅西贍出生月份和日期，大師會親自閱讀大家嘅留言，幫助大家確定自己到底是哪種餓命人。朗普並為每一位誠心修福、相信好運嘅朋友送上大師最真誠嘅祝福，祝大家下半年五行調和，合家富貴，平安健康。多謝大家嘅收看，我哋下期節目不見不散。朗普祝大家運轉乾坤，大富大貴。